这是富州社区发展协会常务理事陈文煌与协会前理事长林振来、知名作曲家杨英林三人共同为家乡所写的一首歌。啊，你甘知？是台北上水的庄稼所在，四季花开又去采，乌点人花海。你的是心态，带自然的思奈。啊，你甘知？啊，你甘知？城都的山啊湾，油饭出名原在，岛头公园向观音，夕阳就五彩。钓鱼放网做快乐又悠哉，远传来的琴声，感到兄弟对面欢。花灯散步情人影，远道来骑脚踏车，叫声，花跳舞嘿，满欢平，田里花金故事皆有得看。啊，路好找，啊，路好找，延平北路七段头，行到九段尾，轻轻啊风，微微啊吹，马向天顶飞。人好，甲淡水好，怀抱一块地。富州社区发展协会是社子富州里的里民为了促进地方发展而组成的，为了宣扬地方之美，他们不惜成本出钱出力制作成歌曲 MV， 唱出乡亲们对家园的热爱情怀。其实先前林振来先生也特别请商过黄大军作词作曲，由歌手王中平义务为社子岛唱另外一首创作曲《心来转旧》，也引起广大回响。这两首歌曲都是由协会会员所自动自发催生的，他们的信念只有一个，那就是社子岛的美要让世界都知道。因为长期吼，这个足侪外来的人唔知影讲咱遮遮水啊，吼，
唔只讲，心话是讲啊，这竟然这尔特殊、这尔有特色的所在，这少人才，所以这是讲我来，吼、哦、来个做一条歌啊，可以去流传安尼啊。社子岛隶属台北市士林区，位于基隆河与淡水河交汇处所形成的狭长半岛。主要道路是延平北路七段至延平北路九段。由于地势低洼，早年时常淹水。西元1970年，社子岛被经济部划为台北市的红泛区，实施了长达近40年的禁建。为防止淹水，全岛以6公尺高的水泥堤防围绕，因禁建无法翻修的老旧矮房，权宜之计的铁皮工厂和只能进行农耕活动的农地菜田，这片土地在不能建、只能修的情况之下，只好任由继续荒芜。落后杂乱的景象，是社子岛居民心中永远的痛。台北市是一个水岸城市，社子地区是一个代表的区块，那有淡水河，有基隆河，那社子岛一直长期以来的禁建，那造成让人家有一种落后、脏乱、会淹水的感觉。40年无法翻修，让社子岛成为台北市内少数人保有农村风光的地方，拥有丰富的自然景观、生态资源以及浓郁的乡土文化。近年在地方居民努力向政府争取及社区团体积极营造之下，陆续建设了河滨公园、自行车道、蓝色公路等观光休闲建设。现在沿着社子岛堤防的自行车道，其沿线河岸风光明媚，自然生态丰富，交织成一片美景。而在第6抽水站、岛头公园及东山宫附近，都可以看到车道旁5层种满花木的美丽堤街。骑车到这里，一面欣赏广阔的河岸风情，一面看着这美丽的堤街植栽，真是赏心悦目，心旷神怡啊。然而以前的水泥堤防却不是现在这副如诗如画的景致。早年围绕全岛的水泥堤防，虽然有5层可种植花木的堤街，但在公部门经费短缺与人力有限的情况之下，植栽的成果不佳，甚至杂草丛生，有碍观瞻。直到西元2004年10月，流工水利会的会员参访宜兰的模范社区，其中啊就有居住在社子岛的会员很欣赏他们社区的绿美化，也希望将居民认养绿美化的精神带入社区，于是社区绿美化的种子在社子岛萌芽了。有因的话，基金会安尼办一个迄个观摩，吼，爱予咱去参观人哩个社区是安怎哩伫经营的，吼，爱安怎迄落。啊，所以讲咱阿伯个宜兰阿伯个，伫咱这個新店家，吼，这个顺德社区嘛，东顺社区。对，中顺社区啊，呢，我嘛去参观，哇，伊人伊较真有影，人伊甲迄个巷啊啦、啥物啊呢，吼，甲咱个四周的环境啊，啊，做甲一个美化的城市，吼，啊，甲这种花、种啥啊，嘛是种甲安尼拢正水，啊，所以讲大安尼，咱是讲，哎，咱家己本身都土地都遮多咧，对唔，吼，啊，阵啊，毋知做迄个机会啊，啊来举报的迄个费用来种，啊，来试看卖啊，啊，结果会愈种愈好咧。对，甲即阵初一开始安尼，30-40个，迄个林永林安尼啊，即摆甲即阵已经要100个啊，嘿，啊，这是初步的来伫发展哦，啊，嘛是讲将来安尼看有法度甲咱迄个规条的迄个半瓦边的迄个花种落去，哦，甲咱台北市一个后花园安尼。每天清晨或下午的时候，可以看到居民们在植栽的堤街。除草、洒水、整理花木、清扫附近的环境，大家都是义务性的为社区付出。主要工作是维护堤街绿美化与环境绿能，具体让居住的环境更优美。我林良姐啊，4年啊，
嘿，啊，遮头尾有七年啊嘛，啊，七年即摆安尼整理来，继续水个。啊，等遮是东山宫嘛，啊，佫较旧个豆豆遐嘛正水，啊，佫较落去遐一六初啦，啊，做三个单位哦，啊，所以即摆遮是上大生个啦，啊，遮起来遮顾啊，大家足辛苦，拢顾啊足水个，嗯。那、啊、这个地方社区的啊，来大家坐一坐，感觉不错啊，美化环境又可以健身。二七八，它是养的，就是你做的过程啊，有没有遇到一些困难？这个、啊、还好嘞、欸，不懂就看左右邻居问一问，他自己栽种，他自己随意的，自己觉得好的话，你就给他稍微整理一下，看着赏心悦目就可以了。嗯、感觉上还是不错啦，有运动又可以景观又有蛮好的。看老员工来做义工，干来来干安那服务，即大家整个教会整理环境较好啦，安那来服务环境啦，安喏。我去接来的时阵哦，差不多两三天就来敲一撮，哦，迄草啊，那土壤哦，我敢发的哦。真好发的。嘿呀，足敖发的，那差不多两三天我就来啊。就来甲烤啊啦，啊烤啊，即个你嘛，即个土壤啦，迄籽若有乌起来讲吼，拢较袂发啦。我们这一家子人真的要赞美一下。安尼啊，这个谢谢啊，一家三个人真的是吼，每天来每天出勤的。对啦，今天我们爱赞叹姐，我能讲啊。在流工水利会所属溪流绿化基金会提供支援合作下，由在地居民、发展协会、社区等社团所组成的社子岛提接植栽认养人联谊会，向台北市政府水利处认养提接绿美化，每一个单位围长10公尺5层提接，至今啊届满5周年，已有会员160名。认养74个单位，共3700平方公尺的广大面积。各个认养人把对家乡的爱，用粒粒汗水化成片片花海，让游客们经过皆发出赞美的惊叹。谢谢啊，大姐大哥这么辛苦，哦，啊花种起来这么漂亮，大家看得很欣赏，谢谢你们。啊，谢谢啊。多谢。所以，如果你有机会到社子一游，不要忘了为他们加油打气哦。把你的爱换成美丽的花，种在社子岛，每天殷勤照顾，让花常开，爱永续。这个是我们刚开始黄组长带着大家一起来研讨来规划的一个场面哦。这是我们东山公段开始画图的场面。好，执行长来跟我们解说。没有，去年我们大家都非常认真的在听大那个习柳过来跟我们解说怎么去栽植这些花草，然后每个人都好聚精会神哦。4月开始，我们东山公段开始植栽哈、哦，本来是拜拜的所在，现在变喜事的所在。阿嬷都来了、哦、在每年一度的聚会中，大家看着成果影片，回首一路上辛勤的付出，每个人脸上啊都充满着喜悦与感动，也期待每位居民都能为自己的社区付出一份心力，让社子这个新来钻旧绽放出灿烂的光芒。在海砖附近的自行车斜坡道，墙面上呈现社子岛过往热闹趣味的农业生活，图面更承载着每一个社子岛人依水生活、抓蟹、捞蚬的童趣及渡水农耕的辛苦，仿佛是穿过时光隧道，
回到民国五零年代。透过台北市立美术馆举办的艺术介入社区课程教育，发展协会中的美学会成员们看到许多社区因为大家的热情而展现出的新活力后，深受感动。四位加起来将近300岁的社子道超级阿嬷，带着女儿、孙子们，三代社子道人将记忆中的故乡用画笔记录下来。不曾做过画的十个女人，决心徒手打造社区艺术空间。从构思、打稿、清扫提壁、涂底色、粉笔打格子、上色，完全由素人娘子局们一手包办。日头真大，啊，利用早起透早甲透暗哦。啊，这阿嬷吼，因会经过，因以早伫这个养鸭吼。啊，甲这个以前的这个交通无方便的时阵吼，拢全爱坐渡船吼。啊，这个以这个渡船的旧的迄个牌啊，甲迄条拢全翕起来安尼吼。啊，这是吼，阮这一个少年吼，伊是甲迄个干道迄个大桥吼，甲伊画出来吼。阮这阿嬷吼，因凭这个想象力吼，甲因过去。伫做园，做伫对面看，就是罗州迄边。透早拢都爱安尼去园里去种作，去种作的时阵吼，啊，拢甲牛拢都爱坐伫船仔底安尼过工。伊要画这个的时阵吼，拢利用这个晨昏，透早啊甲透暗吼，啊，甲因的迄想象力，阿嬷拢80几岁、70几岁，甲因这個时光隧道拢甲安尼甲。凭那个想象力甲画出来，一个安尼唔捌拿着笔啊，安尼会当甲因经过甲迄落安尼甲画起来遮吼，啊，互咱的后摆，咱后即后一代吼，啊，互因安尼传承。以早吼，咱遮就是农业社会时阵吼，啊拢吼拢都爱载牛过江去种作安尼，这个情形安尼。虽然没有画家的绚烂画技，但作品纯真朴实，获得美术馆评定为最佳社造奖与最佳评审奖的殊荣。而正美学会十个女人并不因此而自满，她们要将更多的记忆画下来，计划编辑成册，期待能将社子道的在地人文及自然生态等文化借由艺术创作流传下来，给过路的旅客及后代子孙认识社子岛之美。啊，心啊，参加美协会从安尼吼，来维持讲我细汉所看的、所了解的吼，一寡迄个动作作物啦呢，啊，才想着讲为我所知影的代志。啊，老伙的时代吼，就是讲。伊看到哪有感觉讲哦，较早的人遮尼辛苦，啊，伊就会感想，啊，会了解讲哦，较早的时代所生活，甲咱即阵生活拢完全无同款。哎，大家好，欢迎各位来到西洲底码头。然后这里嘿是在淡水河岸的一个码头，在。社子岛还没有原平北路的时候，这里是以水路为主。然后在民国40几年，这里社子岛是一个蔬菜区，种植非常多的蔬菜，就用水路运送。我那帮我抖音，我也乱呀。本着社子的美，要让世界都知道的理念，美学会的女人们自力搜集在地勤劳与地名故事。并着手社区据点导览剧本，展开导览社子岛的在地人文及自然生态。阮这从台北桥落来哦，水拢食一条的水。
啊，即嘛未食呀，即嘛拢有水稻汤，水稻要食，即嘛未食。各位，我们这里哈、哦，这个超卖会哈、哦，出个比赛条，跟棍铁金牌哦，龙年都回来哦，记得哦，要买就进来哦。刘星是什么时候盖的？35年。对，35年盖好，所以他的年纪有多大？65岁了，对，好、哦，所以他就是民国35年盖的，到现在有65岁。那这个建筑呢是我们看这个空间哈、哦，三合院。那普通闽南式的建筑三合院都是一楼的，那我们离合新宅是很少见的二楼。那为什么会盖二楼？早期我们社子岛啊是很会淹水的地方，没有那个堤防是水泥的时候是泥土做的堤防，你想大水来的时候会怎样？会淹水，对。所以你若回去问恁阿公阿妈，恁就知阿公阿妈，因就知影讲。我看在人家都这么搞淹水耶！李和新宅哈，在民国52年格勒里台风，淹水淹的超大的。李和新宅呢，它是我们方圆500公尺内地势最高的，知道吗？所以呢，当时候呢，住在草屋的人啊，就会来这边躲。那时候民国52年的时候，这边躲了几个人，你们知道吗？100多人。对，100多人。看到哈，从美学会也与当地小学合作，协助学校本位教育乡土课程，导览解说社子岛的人文及自然生态，并培养小小解说员，期望孩子们能够认识并介绍社子岛。将这份爱乡爱土的情怀永远传承下去。我是小小解说里面的成员，名字叫田有伟。我要介绍的是李和新宅。李和新宅是我们台湾罕见的二楼式建筑，三合院。对，那里面有七，那外面有7层楼的阶梯。里面有天然冰箱，然后再过去一点有以前的炉灶一些，还有种植一些植物什么的。再往上一点的话，可以看到以前的神，还有那个以前的大厅，跟以前的那个八角床。这个让我觉得很好，让我觉得这个地方很特别。我今天要讲的感想是，我觉得社子岛有这一些美妙的建筑，真的是太好了，不像别的地方没有这样的建筑。谢谢大家，我有这样子。哎、欸，你们知道我们社子有多少种鸟？有啊，埃及色黄小白鹭，很多黄鹭。念一念，好像只有几种？那其实有几种？100多种。哦，至少190种以上。哇，快到200种哦，所以相当的不错。所以待会我们先用单筒望远镜给大家看，好啊，看看你们会看到什么鸟，好不好？我们轮流看哦。老师长，好，赶快看。这只鸟外形是上来是什么鸟？当然了，不然怎么可以当老师呢？对不对？好，没看到黑黑的，为什么要卷尾？它的尾巴有剪刀尾，好像卷起来一样哈，所以就叫大卷尾。我有的这个图，就是要让下一代的人哦，想到讲较早做蚕，蚕就是咱的这只迄款米，迄个做蚕，就是安尼，用安尼打水车，以前拢无毛大通好爬，拢是用人工安尼打水车，安尼你淹的蚕吼，欠水啊，就淹蚕安尼哈，啊，用安尼你生活的哈。小姐说言。是，富州社区发展协会美学会的一些在地妇女组成的一个小组织，然后我们的主要工作是导览解说，那把我们在地的人文历史很特色的地方介绍给外来的来宾哈。我们学校在课程里面有校本课程是社子岛我的家，那非常谢谢美学会他们长期的帮忙，那我们这个课程都可以顺利的进行。那未来美学会还要再带着我们
跟小朋友一起来想象社子岛未来2030的想象教育，来引领小朋友来想象未来他们期待社子岛的样子。100年12月16日是富州社区发展协会每年一度的会员大会以及成果展现的时候，国画班以及社子岛书道学院的书法班由老师以及学员们现场挥毫写春联，并免费送给民众。民众也可以选择对联请学员们书写，更增添领民之间的情感交流。因为他是每年都会写，老师的字都很漂亮啊，所以来贴来拿一下，然后过年沾个喜气。对，这是我们美学会的成果啦，我们美学会会员每个人画的。现场还有美学会阿嬷们将画作制作成月历展览。啊，你点么这附近把这这过好哈，这不？啊，这个是谢呢，过好。哦，我跟你讲，想介绍讲咱美学会哦，美学会的成果嘛，一个讲是不是要商量一个结婚的嘛？对啊，我都来讲只要结婚就商量。最后由富州社区发展协会林总干事报告着这一年的成果，看着大家努力的付出都结成了累累的果实，回应在每个人眼前，再加上社子岛开发案的建设，将使社子岛这颗未来的钻石散发耀眼的光芒，让社子岛之歌唱得更高亢嘹亮。